姚文兴，男，36岁，吉林人，日本千叶工业大学项目管理专业。大家好，我做小品演员已经一年了，我在舞台上的名字叫做泽泽。刚进公司的时候，老板还跟我们说哎，要从你们身上去挖掘那个特点，去找那个喜剧人设。后来我发现公司给我安排的角色就基本上让我演个大傻子。有一次拍个本子，导演说你演这个傻子就怎么傻你怎么演。演完之后导演说你也不需要演得那么的傻。哎呀，这个傻子太难了。平常除了演小品呢，我们还会演些即兴喜剧。演即兴呢，你需要跟队友搭戏，然后他们就吐槽我总给他们挖坑，给我起了个外号，管我叫坑王。我就把自己的微博名改了，变成了喜剧坑王泽泽。为了宣传自己呢，我把它印到衣服上了，结果断句给我断错了，变成了喜剧坑王泽泽。我这次来呢，是想应聘还是文化娱乐产业相关的方面的企业。谢谢老师。段子手，你这不是管理专业吗？是的，那是就是上大学的时候多少年前念的。就是你专业准备放弃了是吗？是的，因为我其实从事了很长时段的金融工作，然后后来就是觉得一直有一个喜剧梦想，然后就把它辞了之后，就是想办法去从事喜剧。你想清楚了没有？想清楚了。做喜剧不一定能出来啊。是的，但是我做这个过程中我很快乐。你快乐挣钱吗？说实话现在不挣钱。对啊，是的。你今年是36了。看不出来。成家了吗？没有。谈恋爱了吗？谈过。谈过。是因为什么分的手呢？现在也不能算分手。我女朋友我有一年没见着了。不是，你们都分隔一年多了，你们这关系基本上就跟断了差不多了。他可能也比较明确了，我觉得我们俩也挺绝配的。你父母支持吗？不支持。我你有没有问清楚你父母是支持你转行还是支持你这段恋爱啊？不支持我转行啊。支持你这段恋爱吗？支持。就这样了还支持？他们不知道进展。我们认真一点，这段感情，这段感情你到底是想怎样？说实话，现在我的收入水平啊，也达不到成家的标准。你还是希望自己过单身汉的快乐？是的。你们家就你一个是吧？是的。啊，多生一个多好啊！是的。啊，你这个不叫喜剧坑王泽泽，也不叫喜剧坑王泽泽，你叫喜剧坑王泽。这个解读好到位啊，特别精细。你最擅长什么段子？我最擅长是演小品啊，但今天没办法呈现。对对对，没有人跟你搭戏。我跟你搭，我跟你搭。谁要你搭呀？你搭这东西就不行。说一两个，听一下。这样，我给大家讲讲我小时候的一些奇葩的经历吧。好，来。小时候你们都挨过家长打吗？我们家呢是我姥打我，确切的说呢是他掐我。就你们不要小瞧掐人之后拧劲儿的那个威力。你想一下，一个人脑袋是被砍下来疼还是被拧下来更疼？而且我姥是个护士，所以说他知道掐人身体哪个部位最疼，他专门掐我大腿根儿，那地方神经特别丰富，真的掐起特别疼。而且你想呢，小孩来回往的掐着挺不容易的，但我姥就能做到，一下找着我大腿根在哪儿。就你们见过一个人被大腿根提起来啥样吗？后来他都不需要掐我，他只跟我比过手，是不听话啊？是不是有人让我掐你？到现在我都形成条件反射了，就这两年你们小姑娘照相的时候总愿意比心。我看你比心，我大腿根嘚嘚。谢谢老师，还蛮好笑。
笑的。对对，挺好笑的，挺好笑。这个掐孩子，这个真的是，我觉得有中国有这个传统，就是我们讲掐有几个地方，然后那个胳膊那帘、大腿根，还有一个就是掐后脖子。小叶，你别当真啊！不是，是真的呀，又去火又解气。小叶，你平时这么掐人的吗？你晚上回去跟老严听听吗？对，不是，就治孩子。你愿不愿意被他们招过去做他们的自媒体的段子手？如果时间安排合理的话，我觉得我什么时间？我们这是要正儿八经的工作。涂老师，他的理想的工作上就时间自由，可继续从事喜剧。所以他其实你是今天来这舞台上面，是不是想找一份算相当于是兼职的工作，并不是全职，比如说朝九晚五的，然后在公司上班那种？是的，我希望就是可以有，因为有的公司它的工作制度是浮动的，可以，有些工作希望可以允许你在家里完成，那是他们的事情。创意类的工作，你要求薪资多少？8000以上。好，来第一轮选择去火灵。还有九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的乐器。我们先进入职场情商课堂。以下的截图来自于一个实习生和某公司 HR 的聊天截图，你认为该实习生的回答合适吗？你们学校要求实习报告盖章吗？要。我们这边主要是要做新媒体运营的，知道啊。不要求专业对口吗？我是汉语言文学专业的，也算对口吗？别的还有什么需要了解的吗？工资是怎么算的？综合薪资3000到4000，选手说，还可以。你觉得他们的对话当中，这个求职者的回答有什么问题吗？对，首先我觉得他应该还是更需要多了解一下这个公司的主要运营的方向，而不是工资是怎么算的。问的方向性有问题。对，如果是你，你怎么来回答？我来问，你来答，好不好？好好好。你们学校要求实习报告盖章吗？要求，还有三方协议的章。不要求专业对口吗？我尽量，我觉得做了上了这么多年学，我尽量想选择一个专业对口的一个工作。我们公司的主要业务就是微博和微信公众号的粉丝维护和拉新。我对新媒体的运营很感兴趣。我看你的简历上写的是项目管理专业嘛，怎么可能做新媒体呢？上学的时候，尤其我在日本留学的经历，其实它是一种素质教育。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很多人最后做从事的跟自己上学的时候其实也无关。来，你们解读一下他的心声。这个对话的话，本身它是一个刚毕业的实习生的一个对话，所以作为你的话，做过项目，那你也是有在这种金融的企业里做过，所以你今天这样的一个表现是完全是挺让我大跌眼镜的。无论说你真的你去做喜剧也好，或者说你到企业也好，我觉得这种社会的积淀可能对于你的未来的话，对于那种影响可能会比较大。这一方面我还是希望你真的能够慎重的去考虑一下你未来的职业生涯究竟要怎么走。来，小兵。姚文兴是个文艺男青年，他是个吸收能力比较强的选手，接受新鲜事物也比较快。和姚文兴最匹配的是迎朗文化董事长赵小叶，赵总对所有文化都很包容，跟姚文兴的气场很合。和姚文兴最不匹配的是米卡米卡创始人周凯源，周总是个商人，在商言商的人跟文艺青年比起来，人性化方面总是缺了一点点。行了，我觉得接下来最重要的一点是，诸位亮灯的企业家可以考他一两个跟你们的企业的自媒体相关的问题。哎，我来问一个问题，我想了解你关于编导啊，然后短视频相关的这些工作的背景，你之前有过吗？之前没有过。你没接触过短视频行业？没有。这一年我平常的工作的日常就是说，大家一起开编剧会写本子，然后呢，有的时候给自己创作这个脱口秀的段子。OK。这些企业哪个企业你最熟？迎朗文化是做，你对赵小叶比较熟是吧？嗯，好。如果赵小叶的企业要在自己的自媒体上，在大年三十发一个企业对于所有消费者的一个拜年的这么一个短视频，你给他策划一下。您最想就是向大家传播的是咱们企业关于什么哪方面的内容？因为我们是做这个公关活动的，
然后这个呢，我们希望让大家认为我们两件事儿：第一，我们的创意足够好；第二，我们的执行非常靠谱。那我怎么能够有效地向我的客户传达这个呢？啊，那我觉得这个就非常好，可以设计一些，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客户在一些危机公关的时刻，说脚本，说拍摄脚本。哇、哦，好，有点难。比如说像我上台之前，啊，我准备了一段才艺，然后导演跟我说：“你这不行，你这个不可以，啊，让我临时换，啊，这时候怎么办呢？”我想到了影朗文化。我说赵总，你赶快这边给我出个方案，嗯，然后赵总可能几句金言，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他拜年，不是拜年吗？对呀，我把这事儿忘了。我先说一下啊，就如果从这个商业的这种内容输出来说，我认为泽泽可能是没有这种经验的。他上来先问了我公司的业务，我们的业务是公关和活动，但是他提出的是一个危机公关场景，也就是说你对于你所服务的产品你是不理解的。那你其实未来不管是去哪个企业工作，你最重要的是你的内容要为产品的去服务创意。第二，他的这个思维逻辑是没有这种视觉化思维的，所以如果他过往的经验要平移到一个要以视觉方向输出的话，他依然是有一个成长的空间的。其实我觉得哈，我觉得他们的企业并不适合你。我觉得其实我们有岗位挺适合你的，因为我们准备接下来要开100个店。然后呢，我刚才看到你的表演以后，我其实特别喜欢一个状态，就是我觉得我希望我们的所有店员，因为100个店会有好大的一个服务团队，对不对？然后呢，我觉得你可以来带动他们，告诉他们说怎么样用快乐的方式去跟客户交流。其实这是个很大的舞台。你刚刚提到什么100个店，是不是就叫他来做？那我们这1000多个店，我还没讲。是这样的，就是，但是我倒是认为，就是说你呢要去选择一个，就是你认为你能够慢慢的能够积累你的写段子的素材的这样一个行业。那些专业的段子手，他如果没有生活的积累的话，到一定时候他会觉得他会枯竭的。你不能这样随波逐流，人家说什么啊我就去做什么。你自己的思考是什么？你自己选吧，好吧。来，第二种选择，去火里。还有不整的，来，吴胜，8000。对，我们能给你的主要就是你自己来演嘛，然后我们给你把后端给你做好。就是他不用写段子，只需要演。就是他自己写自己演。来当下的网络达人学院，现在我们已经有50多个像你一样同属性的 IP。我们给到你的就是来推广打造你这个个人 IP， 同时你自己也是自己写文案，然后我们的团队帮你拍摄，然后帮你孵化。我们给到的工作地点在北京，薪酬也是8000。虽然你可能不一定会选我哈，但是我们有一个新媒体的岗位，然后会把我们所有的社会化媒体的这个账号全部都运营起来，但我还是非常喜欢你的，但是就是在企业里面去管我们的新媒体业务。我觉得其实你自己需要一个舞台，但同时我觉得你也在创造一个舞台，就是让更多的人跟你一块去演你的东西，我觉得这个会更加的快乐，所以我觉得你可以尝试考虑一下。速八现在推一个新的产品，就是我们叫速八精选，在这个上面我们会用短视频的这种方式，在这个上面我们希望你能加入这个团队。地点在北京，薪酬是7000。如果你更擅长演而不擅长写，就到他们那儿去做 IP， 让团队来孵化你。如果你不擅长演更擅长写，那你就最好做什么策划师。如果你又擅长演又擅长写，谁也别做，自个儿干，1个月顶一定是他们的几倍薪酬。这现在是一个很有机会的时候，但是呢，同时也是一个竞争太强烈的时候，好吧？考虑一下，灭掉3盏，留下2盏。谢老师的认可，谢老师认可，谢老师认可。杨蓉啊，你要自信。Sorry， 来，有请陈薇、郭兰，谈钱不伤感情。好，薪酬有问题吗？没有问题。可以问一个问题，郭老师，我们公司的主营，我们是一家云计算公司，然后像抖音、快手，这些都是我们服务的，服务器都在他们那儿。是。
这边啊，我们的那个网络达人学院现在已经到了什么样？签了五十个人吧，现在我们已经有50多个像你一样同属性的 IP。可能你对美乐当下没有太多的了解，因为美乐当下本身也合作很多的艺人。对于你个人来说，第一，你在兑现你的天赋，你本来就喜欢表演，你喜欢喜剧，这就是你的梦想。然后我们来助力你的梦想而已。这个都不关键，最关键的点是你要问陈薇，如果我去你那儿做 IP， 那个号。最终的归属权是归属于公司，还是一部分归属于你自己？归公司，全部归公司，全部归公司。就你要走，你什么都带不走。因为我们是0到1开始对你孵化的。自己想一想，好，做出你最后的选择，10秒。美在当下，金山云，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我的选择是美在当下。去吧。没想到真的签到了一份工作，居然是一个美妆平台。我也要做网络达人了吗？不知道，可能喜剧人追寻的就是这种台上的感觉。